前有这么一句话，说什么炮头一响，黄金万两。现在已经不行了，那是以前啊。现在的挖机你不管挂啥，它都不怎么给你挣了，而且挣的一大堆全是白条。莫非这个挖机炮头不响了吗？他跑过来在这儿烤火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。听说过烤油箱的、烤油底壳子的，但是头一次啊见烤炮头的。虽然说我炮机开的少吧，但是多多少少应该还知道这么一点方面的问题。炮机动的几率不大，要么就是说是氮气没有了，要么就是氮气太饱了，要不然就是说是它卡钳了不爆发。我还是下去瞧一下吧，看一下它这个炮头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因为这个车也是我们老板的车，那个司机跟我们玩的都不错，下去看一看。同行的你要是对这个炮机特别懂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走一走，看是不是这个炮头被冻住了。